一次性把鲍师傅全品类吃一遍，看看炫到爽会花多少钱。这个蛋挞跟啃爷爷的非常像。Hello， 各位小姐妹，你们点的鲍师傅来了，很久没有吃鲍师傅了，今天狠狠的奖励一下自己。正好听说阿飘马上要回来了，那咱们在他回来之前先去馋馋他。我们直接 go go。哎呦，不用排队啊。哎，你好，所有的蛋挞给我各来一个，然后所有的小贝来2个。我这边一起多少钱135块2。哇塞，多的有点放不下。第一口你们先吃，先把我手上的吃掉。虽然阿飘马上吃到，但是你要啃手机了吧？芝士流心塔。好吃。我今天来的很早，就人家刚做出来，然后我就吃。还都是流心状，酸酸甜甜。来一个这个，我感觉来的早吃到东西口感都不一样。哦，对，很酥。这个蛋挞在我手上还是温热的状态，培根芝士沙拉，哇，很脆啊。太酥脆了，哇，甜鲜涌动。爽，金箔蛋挞。哇，这个蛋挞跟啃爷爷的非常像，口味几乎一样。酥，甜度如果再低一丢丢，一样。豆乳蛋挞，哇，这个豆乳调味非常棒。好吃，芋泥蛋挞，喜欢。下面有紫米，这芋泥蛋挞真的很喜欢。脆巧泡芙，哇，上面是类似于那种小饼干碎。外面这个很脆，巧克力味很足，这个味道很醇香啊。口感，哇，这可以的。芋泥雪芙，感觉这个稍微用力一点就破了，哇，很软啊，哇，蛋糕体很软，盒子里的不能浪费。波波芝士泡芙，下面是个小饼干，上面是个泡芙。饼干还好吧？尝一口这个波波芝士泡芙，这个还行。它里面是有夹心啊，它里面有爆爆珠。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到，那有爆爆珠。先来个雪贝，咸甜咸甜的，还有这个，哇，看来这个酱，好久没吃是有点想，难怪阿飘这么馋，柠檬酸奶。但是它这上面来说，这个这个感觉就没那么好吃了。但也可能是我不爱吃酸。鸡丝小贝，这个肉松就像小的时候的那种肉松，红点肉松配个粥，像小时候配粥的那种肉松，咸香咸香的。这个才是暴击，你们下次想催更它就发这个，这是它最馋的。
啊，海苔带点脆脆的口感，绵软的蛋糕胚配着奶酱，爆浆芝士，所有东西在我手上都这么小，真的是有点流行爆浆呀！看，哎，这都往下流，吸一口蛋糕。它其实芝士味不重，这个芝士味再浓一点就更好了。状态很好，但就是芝士味不重。OK， 我们注意在总结啊，我们出来了，高度总结，爆品依旧是爆品，有个别呢不是很聪明的样子，不知道你们吃了感受是什么样。咱今天主要是查阿朴，对不对？刚才教你们如何催更阿朴，学到了吗 ？OK， 本期视频到这边，如果你也喜欢我的视频，别忘了点赞、关注、支持一下，下期吃点啥？